一件事就是先把那个名称管理里面先清空好了。那清空之后，我们重新全部再来做过。那因为我今天假设说一家公司的，这个股东他到底应该分配多少股数，由谁决定呢？由这个配股数量表去决定。比如说他的业绩哈，其实就有点像，这个员工业绩越高，他当然相对他配的股数越多。所以比如说第一个，他这个人哈，杨小涵，他总共业绩是1450万，所以他应该配多少股票呢？应该配你们1000到2000之间，35000股。那以前的做法，你可能就是35000股吧，这样子，对哈？少打一个零。好，那890万，应该是这个，2500股。那这个是2700万，那再来是，不过这样太没效率了。我们股东有这么多，那当然不对哈。所以什么方式来做最快？好啊，现金股利，现金股利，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看一下那个我们的题目了啊。题目里面这边就有一个说明，现金股利有没有？好，就是原有股数与分配股数总和，就是全部加起来除以总发行股数，再加上分配盈余。光看到这个都头晕的哈，不过没有关系哦。我们先做什么事情？他要我们做名称的定义，把 C1 变成总发行股数， G1 分配盈余，然后呢 A4 到 A5-18 股东姓名，然后来做什么配股数量表、税率表，就是将来会可以利用 F3 哈，再配合 VLOOK 函数呢去查表。那我们这个部分先建一个名称好了，首先第一个哈，各位可以先把这个名称先定义好，哪些名称呢？这个游标先放在这里，这个叫做总发行股数，那你可以在这边打，或者还有一个方法，切到公式里面定义名称。它的好处是什么样？它会自动帮你把这个名称带到这里来，你省打几个字啦 ，OK 哈，要不然其实你把这个复制贴过去也可以的啊，两个方法。那这个分配盈余定义名称，分配盈余按确定。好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储存格就叫做分配盈余了。好，再来，请你把A3 一直到 H，Ctrl+Shift 向下啊向右，把这个范围哈，再 Ctrl+Shift 向下，把这个范围全部选起来。那因为我希望哈，把股东姓名做一个名称，指的是下面这个范围，原有股数这个下面，业绩每一个有没有自动指一个的话，那如果说你要个别一个慢慢做哈，太浪费时间了。它其实有一个快速的方法，从选取范围建立，也就是说呢哈，把顶端列打勾就可以了。那也就是说，我的名称是在我选取的范围的顶端列，它会自动帮我把底下的资料就对应一个名称哈，到上面的名称按记得顶端列打勾按确定。那你会发现名称管理员里面哈，就会多了这么多，比如说呢股东姓名。它自动会帮我点下面一下啊，对应到哪里呢？对应到下面的这个范围。以后只要是指股东姓名，就会变成这个。那其他都一样。好 ，OK。所以哈，从选取范围建立那个还蛮方便的。以后的话，你只要选取，记得是顶端列按确定就可以了。好 ，OK。然后配股数量表这边点两下 ，Ctrl+C， 请你把这个范围选起来。贴到这边就好了，这样会比较快了哈。把下面的名称复制贴到上面来 ，Enter。啊，记得哦，选这个范围，这个范围就是配股数量表。好 ，Enter 一下，这边点一下，然后税率表，特别注意哦，它在左边哦，所以这个地方不能用 VLOOK 函数哦，只能用 HLOOKUP， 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这个名称 Ctrl+C。贴到上面来，好，这个地方的话，把这个名称怎么样？把这个名称选起来，这边这个叫税率表 ，Enter。好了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们就会多了这么多名称，好，包含就是总发行股数，还有分配盈余，
另外其他是自动产生的，再加上税率表还有配股数量表，就是利用先建立我们要的范围再来做计算会简单许多。 OK， 那请各位先把这个名称部分定义好，这个名称再利用那个 VLOOKUP 或 HLOOKUP， 实际上跟那个资料库里面那个关联式资料库很像，而那个关联式资料库所谓的 relay 就是一般反正现在的资料库都是关联式，这样它其实概念上都一样的，也就是说我今天抓到的是什么，抓到的是另外的对照表的资料，最后把它结合成一个新的查询结果，那很多资料库的概念都类似的，那只是说我们在 Excel 里面要把 Excel 当资料库来使用，它的概念也差不多，那所以如果你习惯这个方法的话，基本上，有的时候导也不一定说一定要需要用到资料库啦，其实 Excel 本身就是一个准资料库的一个平台，我觉得很多时候也都够用了，好，那再来的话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那另外当然如果说你将来需要放在云端上面的话，其实我下午的课，也有教，就是说如何把那个 Excel 的资料放到云端上面去。那另外有一个免费的一个资料库叫 MySQL 啦，反正丢上去之后有没有，那将来如果你要给手机端使用也没问题，给网页也没问题，给 VBA 也没问题，也就是同样的资料你把它放 MySQL 上面，你就可以给很多种不同的装置去存取一样的资料，那这样的概念其实我觉得好像蛮够用的，另外那个 MySQL 跟 PHP 它的好处就是，几乎没有额外的费用问题，因为它是一个自由软体，所以一般的中小企业，用这一套好像也还蛮方便的，而且它跟 Excel 衔接也没什么太大问题，然后这样讲起来的话不是很，假设你这一套把它弄起来之后，其实在很多地方应用上面就会没有什么样的障碍，不同的人他可以取得一样的资料，比如说你们公司有多少库存，有哪些产品，剩下多少东西，那同样的资料库都一样，每个人可以去存取，看到不会是因为有些什么旧资料或者存取错误的问题发生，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第一个，定义好名称，特别注意，名称不要定义错，我要把它照个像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下，首先分配股数怎么算，其实很简单嘛，这个地方不过会有个地方要注意，这个是以个位数字，这个是以万元为单位，所以如果你要查询的话记得要除以1万，插入函数里面，找到那个检视与参照里面的 VLOOKUP 函数，然后做什么，查什么呢，查业绩除以1万，除以1万之后要做什么，去查什么配股数量表 F3， 找到那个配股数量表，查第几栏呢，如果你不知道没关系，游标放在配股数量表上面，它会帮你切过来。一定是查第一栏，第二栏不是，我要查回来配股数量表，所以1、2、3，所以这边的话记得输入多少，3就好了。比对方式记得，不能输入0，输入0的话什么都找不到，因为是它找接近的，但是不大于，输入1就可以了，按确定，点两下，全部帮你查完了。现金股利。根据公式，现金股利是什么呢？就是原有股数加分配股数除以总发行股数，再乘以什么呢？分配盈余。所以等一下你可以怎么做 ？F3 有没有等于 F3？ 把原有股数放上去，都按 F3 加上它的那个什么中间的运算值，结果就出来。所以，做一次给各位看一下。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原有股数，所以等于什么？先一个前括弧 F3， 原来它有的股数，加上它分配到的股数 F3， 分配股数，再后括除以什么总发行股数，所以这边的话都有没有总发行，再乘上什么呢？分配盈余，所以你一样 F3 分配盈余，打勾就可以了，答案就出来了，所以只要有公式嘛，那个公式以后一定是用文字叙述，你不会说用范围叙述吧？以后按一下，就出，全部做完了，
感觉还蛮好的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关联式的一个好处啊。不过前提就要配合名称啦，因为名称看懂，那后面就简单的。那税率的话，就是看他缴多少税。那他缴多少税，根据什么东西呢？这边有提原有股数与分配股数去查，所以哈，也就是说他最后他分配到多少原有股数，跟他的分配股这两个相加，去查一下税率。那因为刚刚这边已经有一个原有股数与分配股数这个公式啊，把它 Ctrl+C 一下，因为等一下我们需要啊，必须要再除以1万，所以先把它复制一下了啊，等一下就不用重打了，取消一下，插入。那查的话记得啊，用 HLOOKUP， 因为它是在左边嘛，栏位名称在左边，所以查什么呢？查原有股数与分配股数除以1万，因为它也是一样，1万元为单位。 Table Array F3 查什么呢？税率表。那如果税率表你不知道第几栏，点旁边一下再点回去，税率表就切过来了。第一列、第二列，我们要第三列，所以给我第三列。比对方式一样，输入1，不能输入0、因为要找接近的，按确定，税率就出来了，缴几%的税。好，其实很多地方啦，像他缴所得税啦，什么劳健保啦，有的没的，有没有？他都有个 range， 那你也可以用同样的方法，一样可以马上查出来，这个人要缴多少钱啊，一目了然。OK， 扣税后的现金股利，我也不知道，没关系，现金股利乘上一减掉税率，所以我也不知道，没关系啊，就直接什么？那个公式是现金股利，所以等于什么？等于 F3 现金股利。然后呢，乘上一减掉税率，税率的话这边有没有？有税率在这里，其实就这一栏，好 ，OK， 后刮弧打勾，答案就出来了，点两下，排名插入什么 rank 函数，所以在那个统计里面哈，有个叫 rank， 你可以打个 R 了哈 ，RNK，EQ 这个，哦，好。然后他的扣税后现金股利在哪个范围？扣税后的现金股利 F3 这个范围里面啊，不用锁定，因为它是一个固定范围，按确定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当然哈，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这个范围里面的前十名帮我用不同的格式的话，应该还记得吧？常用里面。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新增规则，有没有用什么方式？比如说格式化包含下列的这个地方，储存格如果是什么呢？小于等于前十名啊，小于等于十，帮我设定什么？一个出体好了，比如说用红色的字，然后黄色的底，按确定。就类似像这样，按确定，好，有没有设定格式化条件？小于等于十，格式给它，按确定，这样子哈，刚好颠倒，没关系，编辑规则，再回来一下，应该是小于等于啦，不是大于等于，好，按确定，好，再按套用一下。颠倒过来了 ，OK， 没问题，好啊，后面这个最后是我自己加的啦，等于是复习一下哈、那我们记得啊，最后面哈、这个公式呢在云端上都有，啊，请各位参考一下，那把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。主要就是透过什么 F3， 反正哈、你不用死背，你也可以不知道说那个公式。或者那个栏位里面到底是什么？反正你就记得 F3， 这样子的话，很快就可以把我们要的结果呢，很快可以秀出来